位朋友，大家好！今天的精油居家保养，我们要来聊一聊，当我们咳嗽卡痰，就是咳嗽有痰卡在这边咳不出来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什么精油来做一个辅助呢？今天我们推荐的精油有2款，第一个是顺畅呼吸。顺畅呼吸呢，这个精油它是针对所有呼吸道遇到的一些小毛病，都可以做一个支援跟保养哈。然后再来就是尤加利。好，尤加利精油呢，它其实是针对下呼吸道的一个调整。那么譬如说咳痰的话，已经在这边了嘛，已经在肺了嘛，就不是只有喉咙咳的问题。所以这时候我们就要调一些尤加利。那么涂抹的范围是在前胸，整个前胸大范围的涂抹，然后加上前胸对应的后背的位置。好，那么没有特殊手法，只要划圈圈涂抹到吸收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么像这样的一个范围，我自己调的这个量大概是顺畅呼吸3滴，小孩子当然就少一点咯，对吧？婴儿的话就各1滴就可以了。我是指大人哈，尤加利的话也是3滴。好，再来呢，因为这前后的范围很大嘛，所以我们要调和适量的椰子油，你们就依照自己的感觉去调。那么其实只要涂抹到吸收就可以。那我们就是大范围的涂抹。划圈圈就可以了哦，没有特别的按摩手法，然后加上后背也是对应的划圈圈。那么精油最好的一个涂抹方法的区域是夹心饼干的涂法，也就是我涂了前胸，一定会加上后背；我如果涂了前腹，一定会加上后腰。这样的话，它的那个调整的那个感觉会最好。好，那么在你自己按摩完以后，记得往上带一下喉咙，因为这个地方呢也是呼吸道的一部分嘛。那么最后我们再做一个嗅吸，鼻子吸，嘴巴吐，几次之后你就会觉得哇，呼吸道变得很舒服。好，精油涂抹完之后呢，我们要配合几个动作，大家可以记住一个口诀，就是如果咳嗽卡痰的时候，我们就要先开门。好，那这个开门是什么意思呢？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在我们这个锁骨下方哈，这个你们自己摸一下，可以摸得出来，会摸到一个3角形的凹陷处，左右的锁骨都有，这边会有一个凹陷处，这个地方在中医是称为云门穴，这是一个穴位，所以咳嗽卡痰我们就先开门，开了这个门就是云门穴。好，那这时候我们用手指头，用你喜欢的哪一个手指都没有关系，先顺时针按100下，一支其实就可以了，然后再逆时针按100下。好，接下来左右都要按哦，左右都要按，先顺时针，然后再逆时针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就是看一下哈，就是正中线上面这个胸骨对应的这个地方。好，这个地方呢，就是这个窝窝的中央，这个地方是叫天突穴，这是有个穴位，那不是叫你往里戳哦，这个不行，要往下按，按在骨头的地方。好，这个地方就是我们按5秒，1、2、3、4、5，然后起来再按一次，1、2、3、4、5，一共要按50次。好，刚刚这个左右划圈圈要各100下，顺时针100下，逆时针100下，再换这边顺时针100下，逆时针100下，然后天突穴这里要按5秒钟，起来再按，一共按50次，这样子配合精油的调整，你就会发现哇，整个呼吸道变得很舒服。好，那么大家学会了吗？如果以后咳嗽卡痰的时候，那么我们就要先开门，当然咯，前面要涂上顺畅呼吸跟尤加利。好，希望你们喜欢今天的分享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。